哎，起来喝水啦！哼哼，还没睡醒，有点懵。来，我们精神一下。嗯。躲起来就不用喝水了吗？小白，你说你每天是不是不主动喝水？还没睡醒。你看看他现在正在张牙舞爪，看看他的指甲。宝贝，来，我们喝水。喵，我都没干嘛你。小白平时很少主动喝水，虽然他们平时吃的是湿粮，但为了保证饮水量，每天早晚我会给他们喂两次水，也是大概15毫升。来，吞下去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来给大家看看你的姿势，你这是封印住了吗？哎，你还渴吗？不渴了哦，那你还要继续睡吗？好，那你继续睡吧。你很乖啦，他开始打盹了。小白睡着了没？好，睡着了。